我们恭听上个主日主显主日的第一篇读经，恭读以赛亚先知书。耶路撒冷啊，起来放射光明吧，因为你的光明业已来到，上主的荣耀已经照射在你身上。看啊，黑暗笼罩大地，阴云遮蔽万民，但是上主要照亮你，他的荣耀要彰显在你身上，万民将屈服你的光芒，众王将奔向你升起的光辉。你举目向周围观看，人们都已经集合向你而来，你的儿子要从远方而来，你的女儿也要像婴儿给背着回来。那时你看到这一切，必要喜形于色，你的心会兴奋跳动，因为金银从海的那边滚滚而来，万国的财富都流入你的手中，成群结队的骆驼，米的羊和阿尔法的毒蜂驼齐集在你的境内，他们从色巴满载黄金和乳香而来，宣扬上主的荣耀。上主的圣言。感谢天主。起来放射光明吧，以赛亚先知书这样的呼唤，上主的荣耀已经照射在你身上。主显节通称为三王来朝的意义是，天主的光荣降临到世上，并在耶稣基督身上显示出来。主显节其实包括耶稣生命中三个事件，首先是三位东方贤士的出现，再来是耶稣在约旦河受洗，最后是耶稣在迦纳婚宴将水变成酒。主显节意义是如此深重丰富，以致我们常把重点只放在三王来朝上，尤其是因为我们看到的是马槽和圣婴。而事实上，当三王来朝时，圣家已经在一个屋子里了，早已离开马槽或山洞了。当基督信徒就是生活在天主的光荣中，生活存在教会里的光荣，也就是以赛亚先知书所说的光荣。天主的光荣存在教会里，是隐藏的，但却是真实的。中古时代的神学家说了这一句很美的话：恩宠是光荣的开始。我们在世上被赐予的恩典，本性上相似天主的改变，灵洗使我们改变，越来越相似天主，成为他的肖像。而将来有一天，当我们的肉身灵魂被转变后，在天堂面对面天主的时候，就会完美的呈现。我们当然要用信仰的眼光去从天主的光荣来看我们在世的生命，好使我们以按照天主旨意的方式，以天主在耶稣基督身上显示他光荣的方式来完成我们在世的旅途。意思是说，不只是知道耶稣基督是降生成人的天主，可怜我们众人，而是相信和接受耶稣基督为天主的爱，这爱就是天主的光荣，并赋予我们圣神以及力量去过一个与基督一样的生活，
尽管这生活是需要死于自我，每天背起自己的十字架。为此，基督信徒的生活之所以与众不同，因为他是要配得上天主的光荣。同样的，我们的祈祷不再是一个与一个遥不可及的天主沟通对话，而是天主圣神在我们心中的呼唤。我们的日常工作不再是劳作，不是奴役了，而是天主化工的复原。我们参与耶稣的救赎工作，来恢复他的创造计划。我们的老化，我们的病痛，不只是生理上的一些规律，也是我们在天诞生的开始。我们的死亡不再是一个难逃的浩劫，而是进入永生的一步。基督信徒的生活，如果在天主的光荣中度过，可以是这么灿烂的：主显节，三晚来朝，上主亲身的降临，不是一个传说，而是真实的事迹。那在世界黑暗中放射光明的诚意是教会。教会的确是天主圣父光荣的反应，天主慈善及爱人的反应，是道路，是真理和生命的反应。天主的恩宠和真理的确存在在教会里。所以主显节不只是庆祝上主光荣显现的节日，主显节也是庆祝教会的一个节日。我们听到的以赛亚先知这番话，不只是指现在的教会，也是预言将来的教会。有一天，天主会超越众人，贯通众人，且在众人之内。新的耶路撒冷从天降下时，整个教会会被天主净化。我们就是朝这个要发生的事件前进，大地会焕然一新。新天象征性的说法，我们的思想跟耶稣基督的思想一样纯洁，因为只想念天上的事物。新地，我们的行动跟耶稣基督的行动一样高尚。以赛亚预言的光荣已在教会里，也只能会在教会里存在。尽管这光荣是隐藏着，它的存在是毋庸置疑。我们是天国的居民，司祭的民族，我们是世人的代表。我们心中带着天主的光明和真理进入世界里，我们是归向天主悔改的带队人。主耶稣要我们成为世界的光，应该有一道光明从我们身上放射出去才对。我们将天主爱的火焰带到这个世界里的黑暗和阴影去。天主的光荣应该借着我们的福传工作在我们身上照耀。上主的荣耀已经照射在我们身上，如果我们活在天主的光荣中，我们可以在这世上立足，因为在我们四周看到的都是黑暗、不安、混乱、担忧。我们应在世上度一个别人能看到天主光荣的人生。所以教会不是天主或者天主子民逃避问题的地方，而是天主要带领我们进入他光荣的道路。让信德莲像伯利恒心一样的引领我们再次出发，去朝拜我们的救主，在人生的路途上宣扬他的光荣。愿天主降福我们。